现在在台南的新市一个不知名的小夜市，然后我后面我弟的岳母来收电费。就很像包租婆哎，他就一个一个摊位收电费这样子哎，好酷哦，我第一次看到。你不早说啊，我下这早一点跟你来。你要采访一下老板，采访一下老板他、啊、这是最厉害的食物。现在点了一份葱油饼，这个葱饼好吃。好的。获得一袋葱油饼，老板请客，真的很燥哎！天哪，我马上试吃。我好脆哦！还有第二场贡献，笨啊笨啊，太久。我最喜欢吃这种脆皮的葱油饼了，真的。对啊，收完了。对啊，好，快回去了。我以为整条街都是你在收。没有，要笑死人。有分地区就对了，对、啊、只有某几区是你的。啊，知道了知道了。大功告成，我们要回去了，太有趣了这个体验。刚刚不是有一个卖那个山西的那个，对，他那个生意也很好，卖山西的。对啊，我那个自拍机跟他买的。那我刚刚买自拍机会不会便宜一点？哎、欸，有可能哦。有可能，他就说，哎、欸，算我便宜一点。对对对。好，下次我知道，下次我会再来买。好好好，我们可以走了。